哎，Sandy，我们呢要请那个 Amy 跟你讲几句话。她刚骂你孩子，不是 Amy，是 Mandy 哦。每样东西都好，好 Amy，你要跟她讲几句话吗？啊，Mandy，你要跟她讲几句话。我们可以开始录影了哈。好，那。这个就不是什么神奇的事情。那我们呢，为了要这个路呢，要必须要，哎啊，那为什么？就必须要，啊，哎，好，我们算是就让各位同学练习一下。来，第一题，The old lady cried sadly。好，这看起来很明显的哈，是。很好。好，第二个，看起来呢，你对 appear 是不熟的哈。appear 叫出现，对不对？出现的时候呢，就是不及物动词。可是这里呢，我们要跟你讲的，就是教师老师在讲的时候，你就要去听懂啊，不听不懂啊，要跟老师问哈。英文呢，如果是及物动词，通常就是不及物动词。英文如果是不及物动词的时候，通常也可以不完全的。哎，他怎么会跑到录到那里去？我们的，老师应该要把它换成一下，哦，这样才对哈，所以。这个，我女儿昨天花一大笔钱买一个笔电，而且我还花很多时间帮她 set up 笔电，因为她什么都不会。他说他的室友啊，苗栗中、高雄女中，还有北一女，还有台中女中，还有一个私立学校他不知道，五个室友啊，然后呢，他说他们全部都用 Apple。笔电，我说，真的吗？他们到底是拿望远镜需要拿 Apple 干嘛？Apple 就是看影片、照片，望远镜需要那就是要影片、照片干嘛呢？好，哎，我们准备好麦克风在哪里？麦克风在这里。好，所以这个不完全不及物，所以我们会把动词类型讲给你听哈。不完全不及物就是他不会接受，不会接受词，没错，但是他有可能会需要接主词补语。我讲到这里，你知道了吗？主词补语，也就是说这个字呢，它接的是主，它要去说明是主词，所以它应该怎么办？Angry 就好了。哎，这个同学你好厉害，ANGRY 还加 ILY。那是什么字啊？A N G R E 去 E 加 Y，去 Y 加 I 再加 L Y，好不好？好，谢谢你，好，让我们大家都知道你的功力。Y 加 I L Y，第三题哈，那个藏起来，taste 好，这个 T A S tasted 这个字哈，要记住哦，它是一定要接。行，它是一定要，它是一个长音，但是有没有知道哈？因为它后面有个 e，虽然它很离，它有两个子音，但是它多一个 e，告诉你它那个长音 taste 啊，保证哈，保证一定要对，我一定是哈 tasted，你不要念 test 就跟考试啊，tasted 好，后面呢会接形容词，你们考过了，感官的形容，感官动词，连缀动词，对不对？看起来、闻起来、吃起来、摸起来，闻起来，看起来、摸起来、吃起来、闻起来。摸起来，好，五个，好，所以五个你感觉器官的，然后那万一如果它没有形容词怎么办？它如果介名怎么办？加个介系词，是吧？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先 look like、taste like 就是这个道理哈。万一它介的是名词，好，在第五题，我们应该要 remain，好，这个同学就对了哈。好，第三四题，还是有人听懂哦。好，那我们再请同学来。练习一下这个哈。
好，这里有三只，哦，位置就是你可能只要写两只，只要反正开始写的。我们来跳支舞吧。这里呢，其实很简单，就是 dance 呢可以当名词，也可以当动词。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好，第二题，继续哦。不错，你们发现老师故意把那个笔做的那么这么粗，好，这样可以让大家每个人都知道他在写字。好，好，第三题，第三题给再给你写。好，我们再写下一个。好，下面如果运气好就两题。运气不好就四题。我相信是运气。我相信你运气非常好，你就遇到我啊。好，好，这个老师哦，必须要跟你说一次，说一下哈，就是这个是你到高中来，你就是要去面对真的问题了哈。所以第一题哈 ，have 是一个及物动词。它接的是名词没错，但是按你看一支舞哎，按你这个名词，你就要判断可以数不可以数，对吧？你要判断，那他都给你写一支舞了，按你都完全不动。好，这个因为我们国中的时候没有那么好的设备，那时候老师呢就是很穷，现在是很穷了哈，所以要用 have a dance， let's have a dance， 我们来跳一支舞。Have a dance. May I have a dance with you? 那个你在看那个古装的那个时候 ，May I have a dance with you? 然后你说 ，All right, OK. 好，第二题 ，Rita 呢 ？Rita 呢非常喜欢跳舞。这里呢要考的是，哎，这个同学写对了哈 ，dancing， 他至少会 D A N C E I N G。你的分数又扣在那里去了嘛？哈，好，不要难过哈。老师，我没有难过，我在开心。好，第三题就是动词，对不对？那你要把它当名词，还是要当动词？名词，我不想跳舞，所以我不想跳舞这个东西。我不喜欢 Hank， 我不想要 Hank， 我要 Mandy， 对不对 ？Mandy 的中文是这样，不是啊？我有时候一直对那个。Amy 在这里哈，我一直就 Amy， 每天都在想 Amy， 你什么时候要跟我 line？ 好，所以这个句子呢，它是动词。好，那个 want 呢，它 dance 它可以加 ing 哦，这个舞蹈啊。你有没有看过？我真的有录起来，我跳天鹅舞，我跳的是黑天鹅，被举起来那个。好，然后穿黑裤袜，然后穿那个蓬蓬裙，我跟你讲，我真的跳啊，穿那个，我那个 size 真的很粗，那个超级像船的那个，我真的有练过，但是呢，就是练了之后，半个月都住在那个家，都在床上躺不起来。好，你要知道哈，你如果要接哈，当名词，那你要 want a dance。好，啊，如果要当动词呢，要用什么 ？Want 后面要 to，I don't want to dance， 两个动词，动词就不定词。好，你的时间来了哈，这个是我们最少用的，我们在国中最少教的，也就是说，这些动词它不只接受词，还要再接补语。那补语有很多种，所以高中最主要的难题就是这个。运气很好啊，就两个字啊，对不对？你们想？但是看我们有三面白板你不用动，有电池，有用。哎，为什么没有？没有。你看，怎么就消失了？没电。
还是没有。有啊，应该有啊。哎呀，我怎么？喂？啊，拔错了。是啊，我看。没有，可能因为这部电影。好棒！你到现在还没打开是吗？来，继续。要干什么？不要，我是纯洁男生，不要。干什么？写字啊。命名取了它叫 nickname。啊、哦，取绰号叫 nickname， N I C K， 好棒！在那上面有。好，那你要继续往下看哦哦，那、这个就是我录影只有录这一片，所以 nickname 好，接下来。拼错了。真的。哎、欸，你不要脖子扭啊、哦！脖子扭。Nick， 脖子扭。就这个很通常都是你拼音有你在看字的时候，你并没有把拼音的注音带进去，没有关系，你把那个 Tom 剩下都是 Tom 飞起，我们就小称他叫绰号叫小胖，叫 Fatty。好，然后第二题，我们老板指派叫assign A， 他这里应该有字 assign A S S appoint 指派。Appoint， 哦，考试很快就要 appoint， 我们有 appointment， 哦，还有 disappoint 就是失望，哦。那个 leader， 我怎么觉得他就，好，哎，好，放在这里，把它放旁边就好。那个就是用来炒菜，所以，好，对，哎，好，这个老师呢，为什么要我们，哎，蓝牙，我这个电脑承担太负重，它一口气接了三片，然后第四片。就是为了这样，那这个部分呢，如果用 nickname 哈，就是 N I C K，nick 这个字其实就是短哈，非常极短的时间，所以 in the nick of time 有个片语 ，in the nick of time 就在那个刹那间 ，the nick of time， 啊 ，nick 有个人名字叫尼克 ，nick， 啊 ，nickname 很好，只是说我们通常都不会用现在式，为什么？你们每一天都在给他取名字吗？如果你每天都在，他用简单一下子，我们今天给他取叫美女，明天再给他取叫什么帅哥，好，这样这样。所以我们通常都会用过去式，好不好？我们通常用过去式表示我们以前所做的事情。Tom Fatty， we nickname Tom Fatty， 这个叫做受词补语。所以各位同学，我们是利用这个，是利用这个呢来跟各位同学练习一下，说你在。目前为止你要学的动词有五类、啊、这是第四类，第五类叫做授予动词，有两个授予，间接授予、啊、然后呢这个一样、啊、这个 my boss 呢它是单数主词，所以你要嘛就加 s， 要嘛就加 ed， 对不对？那这个部分呢比较麻烦，就是 leader 是可以数的，然后 leader of the team， leader 到底可不可以用抽象名词，这我不知道，所以基本上呢这个整个句子呢，就是当受词补语。好，好，老师呢，大概就是要这样。我们用的这个教材，用 Word 太难，Word 太难。
不会，好，好，如果很难，我就换掉了哈。那我们再打，我现在等一下跟他换书啊。好，那基本上我们就是要用这一本，那这一本的那个内容呢，就是它有，因为我们有两，我们要换一个，就是文法跟句型，文法跟句型是我们在阅读当中，你如果有文法。然后你再来就是你知道句型，你的阅读的速度会快一点，因为同学大概哈最困难的是在阅读，在考试当中啊，阅读时间不够，那就等于乱抄、乱猜，好，这是很多同学都会告诉我的哈。那我们第一个部分会讲五大句型呢，就是告诉你说我们英文里面啊，英文它其实是全世界哈文法最简单的语言，最简单的，好，它比较复杂的部分就是，好，都是在动词的变化。所以我们一开始要先告诉你动词变化，因为一个句子什么都可以没有，就是一定要有动词。好，那动词的变化呢，对我们来说是我们，因为我们在国中的时候，那个老师哈并没有讲得很清楚，好，所以他把动词变化一口气把五个动词变化先讲，让你了解每一个动词。好，我先讲，我再说一次哈，每一个动词它如果是及物，它不及物它就可以及物，这是第一个，你一定要高中一定要学会的。是及物，它就可以不及物，好，意思就可以不一样。再来，如果是不及物，它就都可以不完全不及物，好，这是第二点。第三个点，如果是及物动词，它就可以不完全及物动词，好，所以。你们听了之后有什么心得？其实冷下尾啊，冷下尾意思就是你一个动词，它几乎全部都有，是不是？我再重复一下，如果我再讲一遍了哈，如果这个动词呢是不及物动词，那么它就通常都是及物动词，就可以用及物动词，意思不太一样。如果这个动词呢是不及物动词，那么它就会有不完全不及物的动词。如果这个动词是及物动词，它就有不完全及物动词。换句话说，这四个是共通的，都在同一个字身上。然后呢，授予动词就看它需不需要用到，授予动词就是它需不需要用到两个授词，这个授词是人，所以我们称它叫见人。哦，不，对不起哦。这不是，这个授予动词是这个，啊，间接授词是人，看你需不需要用到授词是人，可是人不是真正的授词，所以叫间接授词是人，叫见人。好，所以叫做那及物那个，你就问我说，那他这个字也会不会跟他一样？那是通常这些只要跟他有关的，就都可以变成授予动词，只要是可以用到人当授词的，这样了解吗？好。好，就是只要可以用到人当受词，间接受词不是真正的受词，我把它卖掉，那它就不是受词，因为卖的任何东西，那个把人卖掉也是可以，对不对？好，但是，我们如果人是会跟人有关的受词的动词呢，就可以用到受词动词。换句话说，这五个常常都出现在同一个动词身上。好，这是第一类分法。第二类分法，我们再把主词分为人、人、事物。好。人事实地物再分为五类，所以主词就高中你要知道主词可以分为哪五类，然后呢，再来就是我们根据授词可以分为五类人事实地物，所以你如果拿高中的好一本正常的高中的字典，那就是每一个动词应该都会有13个用法，13个意思。那你如果要读好高中英文呢，只要大概知道5-6个就行。你就很棒棒，啊，好，那这个就是为什么你知道老师在高一的时候花很多时间在背字典，因为我背了字典才知道，哦，原来我读的是这样。好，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练习我们的单字哈。上次我们的单字是讲到第，好，请同学给我一个引，就是我们要讲到第13单元是哪里呢？13单元是第几页啊？185，好，快，我们快的完了哈。好，13单元是我们继续的，我们先把第185来。谢谢 Amy， 好，就是从 Amy， 好，我这次就念对了哈，不是见到你就叫 Amy，
Mandy。好，你们知道这麦克风，它也是钱，一个也要8000多块。好，请第一个。Uttered. Utter a sign of relief. 好 ，utter a sign of relief. 你们帮忙画一下啊，就是你画一下重点，我可以写字，不然我们就这样读下去。好 ，utter 这个字哈，就是突然之间就发出一个声音。你 utter 三加去啊？哦，不不不。我是在举例讲 utter， 跟你没有关系，你爱怎样就怎样哈。就是 utter， 就是突然间讲出，就是他没有预警，啊、哦，预警的时候就 well， 好像都通常就是要表示要说话的，但是 utter 是突然间讲出一句话叫 utter， 啊、哦，好、哦，突然间啊 utter 就是他一种啊、哦，太好了，总算考完了，啊、哦，虽然能考不及格。Uttered a sign of relief。那这个将来你要去知道哈，像这个是一个必然你要会的一个片语哈。Sign of， 这个字不念 sign 哦，这个字要念 sign 哈、哦。这个老师教过哈，它跟这个字不一样哦，这是 sign。sign 呢是符号象征哈、哦，一个符号象征。这个字叫叹气 ，sign 啊，叹了一口气。他不是叹气，叹了一口气。好，那还有一个部分，像这个部分，都同学要知道，上课老师都应，你知道，上课老师都应该要提醒你，这个 on 呢，它的古英文是 upon， 它的意思就是一怎么样就怎样的意思，所以这个是一个简单的，有比较复杂的，一怎么样就怎么样。你们在句型里面就是要碰到，它总共有10个句型，都有一怎么样就怎么样的句型。那你知道认识句型？因为你在看到这个句型，你熟悉了，你就只要看中间两个字，然后跳到下一行下一句，你只要看到两个动词就有，因为两个动作同时发生。好、哦，好，在叹息，在 honor 这个字呢，像老师都会跟你讲哈，就是英国的 H O N O U R。如果在英文，在美国呢 O R， 在英国呢大部分都会写 O U R。所以如果让你看到 O U R 的字，心里面不要担心，那个就是。英式的英文，好，好 ，honor， 那这个字 h 不发音，表示它不是英文的，哦、它通常是从法语来的，哦、好。We vote for the honor of our country. The honor， h 不发音的，所以是念 r 的发音，对不对 ？The honor of our， 为了我们国家荣誉 ，fought 它的过去，哎、你能不能写一下它的原型啊 ？Fight， 日语 ，fight， 就这个字。好棒棒，好，接下来 ，in honor of 就是为了要表彰什么什么的公开经理，来，我们再念一下。We held a party in honor of the 轮胎 tire retiring clinical 那 n 后面有 i 才行。principal 对对对对对对对啊，看清楚 principal。哦、oh, ，principal， 好，校长叫 principal， 还有一个字跟这个字很像哈，我们都会提醒你哈，除了因为老师希望你在认识这个字之前，要确定你是会念对它的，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你就会像我去年哈，就环顾四方无比，那些人都大家都来问他，你怎么做到的？你为什么可以说这么好？你为什么？啊，就旁边那些人哈，就是他那边铁板哈，搞得很气的，哼。跟我炫耀哈，好，就是他的手机里面就说，哎，就是请问一下你是怎么读的哈？我问他，他的同学问他哈，男女的哈，男女中的，好，就说你怎么可以读这么好，可以读这么快，啊，说话可以这么流利，因为我们现在都有请你来读，所以放心啊，好，所以这个是还有另外一字哦 ，print 哈。王子叫做 prince 嘛，对不对？所以你到这里都是这样 prince 啊，王子的嘛，王子是什么？一个国家最重要的嘛，所以 principal 又可以叫做最主要，啊，
这样会不会？他除了当校长之外，啊，校长一个学校的校长很重要，好，所以 principal 又叫重要的、主要的。好，那 prince 是多少？再加 simple， 因为 CIP 是被大家认为的意思 ，CIP 是接受的意思哈。那老师已经写不出动词啊 ，principal 它的另外一个字叫 PLE， 所以这两个要分清楚，这个字叫做原则。你也不要背，因为你要到从 PRI 就是最主要的意思，好，然后 CIP 叫做认知，我们所认识的最重要的叫做原则，做什么事情要有原则，做人要有原则，各个学生有个原则，对不对？好，不好的东西不要学，学错的东西不要乱学，好，好，接下来 glory 就是叫荣耀，来，请念。这个 I 哈后面有一个 A， 它没有两个 V， 所以这个字要念 I 的长音，再一次念一次。Rival 对手哈、哦，日本话叫做赖吧，真的日本话叫做赖吧，哈、哦、赖吧，好、哦，对手赖吧，因为现在几乎嘛，连日本年轻人喜欢用外来词。所以几乎他们的每个字都会把它换成是音就是英字的英字和我们叫合字英语，那英字合字英语和日本做的语言哈。那这个字请你写一下，在这个动词这边写一下。你在写的时候要看一下那个灯有没有亮哈，这个表示有电的哈，那你在碰的时候它就会亮。好，写一下 glower。好。那个字 glory 呢当名词，然后这个字呢当它的动词 o r e， 所以 e 字尾，如果只有 o r 那就是身份了、啊、doctor， 对不对？我就不会念 doctor， 听得懂吗？所以我不会念，我念 glower， 不会只有 o r， 好，因为如果是 glower， 不会有字。OR 都是人家前面一个母音再加的，这些就是有一些英文的一些字的结构，如果你能够越早形成，对来说是一个比较好的基础，你不会处处充满了痛苦，所以呢，他就说，哎呀，那些北英语也没怎么样嘛，男女中没什么样嘛，对不对？所以我说对啊，所以你老爸大二的时候可以击败所有的加州北英语，可以拿第一名。也就是这样啊，因为大一的时候不知道、啊、大一的时候就是胡乱搞、啊、就是去台北嘛，适应不良。那你有你老爸，对不对？他爸跟告诉你所有的经验，你就很容易适应啊。哦、啊，他昨天你们看哦，他名字在哪里？第一个礼拜回来跟我讲。就，这什么东西？哦、他说，就我就跟我讲，他嘴破掉了。我就最近有吃饭，我说，他这两个都红红，我说口角炎、一定是缺乏了维他命 B 或 C， 一定没有吃水果。我说对、哦。他说他中午的时候就很痛苦，要去学生宿舍排东西，学生宿舍好多人哦，所以、哦、他就是觉得好累，因为他都要想睡午觉，因为他下午都很难过。二三十堂课真的不是一个简单的事，一个礼拜三十课真的是很难，14本呢。好、哦，他们都每天都很忙、哦、然后呢，他就昨天晚上就说了，好好吃哦，很 juicy。我本来、哦、去找了前天晚上去找那个有点干干的，然后后来我就开车的时候看到路旁有比较风啊，说你去骑车啊，你自己骑回去学校。我呢，我就买水果啊，他就说。你为什么不陪我去？我说，哦，我买水果是给你吃的啊，我总要选择啊。啊，大姐回去就问，哦，水果真好吃，真新鲜。好，然后呢，我就说，你老爸总算写完一篇文章了，好、哦，所以喝着一杯啤酒，配着毛豆，啊、哦，然后呢，他就隔一天他扑过来，这是他的中餐，昨天我陪他去买的。好、哦，我说你可以中餐怎么买？你就不一定一定要去排队买那个学生宿舍的哈，因为学生宿舍早上跟晚上，早上很多学生都起不来，所以早上就排得到。晚上呢，比较很多学生都出去外面吃，所以你都可以排得到，就中午比较难。所以他就说啊，
这个德恩帮他买的火腿，还有是什么茶叶蛋，对，他德恩买的茶叶蛋。好，然后呢我就心系他，我就说这个文章，因为他我叫他三十秒钟完成一个简报，三十秒钟完成漂亮简报。我跟他说，我这样教一教之后，我说是三十秒，嗯，有道理，三十秒。我说你把哦这样十分钟，因为要教你要上三十分钟。然后我就说，我就讲一讲说啊，不然哦，好，我是跟他写了一些重点啊，就是说如果你把这个重点加上去，肯定得高分哦。好，这就是我跟他之间的联系。我不是跟你们那个炫耀，就是说到了这时候，如果你女儿还愿意听你的话，她应该会读得很轻松，因为她就读得很轻松了。就 Glorious 是她的，好，来再讨论一下 Glorious， 荣耀的形容词，你每个字都要这样子，名词、动词、形容词、副词都要知道。再来就是每个动词你都知道，及物不及物，不完全不及物，不完全及物，受与动词，你要知道五个。然后呢，如果主词可以分得清楚，你又可以多知道了另外13个。如果你连那个什么受词都可以分得清楚，那么通常，一个正常的字典，一个动词可以到达65个用法。好，厉害，好，虽然字现在写的不怎么样，好，第二题 ，monk。好 ，religious 这个字呢，我们通常叫宗教的，但这里叫做虔诚的，哈，虔诚的，所以这个要会哈，不是虔诚派哦，哈。但是那个外国人哈，如果你说你信教吗？哈，我信睡觉，他信懒教，不是睡懒教啊。他信，你信教吗？英文怎么说 ？Are you religious？ 好 ，Are you religious？ 就是你信教吗？religious 啊，这个字好。那么尼姑叫做和尚叫做 monk 就是一个人，就 mon， 他就终生一个人。所以欧洲有天主教制度，大部分的天主教制度都是有尼姑跟和尚。那和尚就住和尚的地方，那尼姑就住尼姑的地方，他们就住隔壁，晚上不是就是和尚跟尼姑 ，nun 叫做尼姑，他们最常常，因为欧洲很多的那个，因为和尚很辛苦，他们要种田，还要去要虔诚，然后呢，他们但是有时候人家那个，因为天主教是要靠人家来奉献的，要寄钱的，他如果没有寄钱的话，他就可以自己酿啤酒。所以在欧洲呢，他们很多的那个很好喝的啤酒是和尚跟尼姑在卖的，他们啤酒就是把那个一些麦嘛，他们要 种田嘛，就小麦，然后拿来就是把它发酵，煮了之后让它发酵，就变成啤酒。好，那所以那个是素的，所以他们不能喝，但是他们可以卖，他们就是把这个，所以很多欧洲的那个就是在就是哦，它特别贵，因为它的那个因为比较不会计入代价，他们只是说就有点多一点点那个收入。所以你如果要到欧洲去旅行，要 喝那个和尚跟尼姑酿造的啤酒，好 ，none， 好，那我们下次再教那个和尚的和尚庙，尼姑有尼姑，和尚的和尚哈。再来第四个 owner 叫做老，怎么在第四个哈？老板主副主，请念。我遇见了哈，在 poverty 这个字很重要，它的形容词来 poor， 写一下，念。Millions of elderly people live in poverty。好，所以 live in 这个字要念 live 哈，你刚刚念什么 live？ 如果是 live， 这个字是动词，这个字是动词，如果它是念长音的话，它就变形容词。然后它还有另外一个形容词是 alive， 活着的。然后它另外有一个副词叫 lively， 活泼的 ，lively 是副词，这是形容词。好，是用 A 呢代表形容词，用 adv 代表副词。lively， 形容词加了 y，lively。所以这个是当动词叫 live， 这个字是来自法语，法语的 iv 字尾是当动词
有点异的，啊，这样懂吗？哈，因为法语是最接近拉丁文的字，所以它的法语几乎就是只有 A E I O U 这五个短母音，啊，他们长音都会上面多一个，譬如说 c'est la vie， c'est la， c'est 它就画一条 c'est la vie， c'est la vie， 好 ，c'est la vie 就是这 ，this is life， 这就是人生。人生啊，好，那个 c'est la vie 的这个还是很有名的，是莎士比亚用法哈。好，接下来 poor， 那 l y 加 l y 这叫 poorly 哈，他用那个工具用的很不熟，叫 poorly。好 ，he speak poor English， 他讲的是有点词穷，就是他没有什么字可以用，所以就很穷的字，叫 poor English。我们英文没有好的英文哈，什么叫做？Bad English， fuck， 那叫 bad， 抽脏话，叫 bad English， 对吗？他讲不好英文，不是，啊，要讲叫做 poor English， he speak poor English， 他没什么词汇可以用。好，在第六个 breeze， 微风，所以那个台北那个微风广场，啊，就是贵妇去买的哈，这不用。好，请念。We enjoy the cool breeze on the summer.好，念得很好。再来 postpone 这个字很重要，来我们换人了，换人换，Mandy， postpone 这个字是由 post 这个字呢是一个，这是一个字首，是个字首，它是拉丁文叫做之后， post 是后面。那这个字呢是个拉丁文叫做 bone， 叫做放，所以我们把这个东西放后面叫做延后。好，放后面不是代表不用，而是要往后延，好，待会再做。好 ，postpone， 要念 postpone， 好 ，s 后面的 p， 你念 postpone 很难念的 ，postpone。好，请念。We plan to postpone their wedding until next year。很好，那他这里就告诉你了，你要知道哈，就是 postponement。就是如果它的变化是一种特殊的变化，特别是加 ment， 那我是会教你 ment 是怎么去理解它。好，但是我们现在要告诉你，你现在知道 ment 其实就是 mind， 它是一种心里面的状态。好，所以 postponement 就是这种延迟，这种老是这样推脱拖延的心态。好，那很多英文叫很多英文在字尾加上 ment 就是这样。好，那 ment 还有一个意思就是刻意去做一件事情。好。延后是不是有刻意去做的？好，好，在第八个 ，emperor 叫做皇帝。He led an emperor。好，他扮演哈 ，play an emperor， 然后他的女皇怎么念 ？Empress。Empress， 好 ，Empress，Emperor， 好 ，Empress， 就是女皇哈。好，第九 trail， 好 ，trail 叫做小径，来，请念。This beautiful trail leads to the lighthouse。好，灯塔叫做 lighthouse。以前哈在海岸边都一定要有灯塔，因为去捕鱼的人哈，他们如果晚回来，他们必须要有一个方向，不然的话就会迷路哈。但在海中过夜是很危险的啊，除非你是海明威，可以跟大鱼奋斗的哈，七天七夜。海明威那个很厚，《老人与海》（Old Man and the Sea） 这么厚，好，将近一千页，哈，好，啊，在读过了，我都读过，啊，在大学就都读过，啊，你要想看，要如何，好，我就说，你要是能够在第一学期把十四本通通把它翻完，你应该大学四年应该没有问题，啊，你可以开始准备毕业的事情，好，所以。Trail 就是叫小道、小脚径，它当动词就是拖着、拉着 ，trailing 哈，拖着，也可以用 trail something， 就是去跟踪、跟随哈。然后呢，这些都是我跟你讲哈，就是它都是一些你可以去稍微想象的东西，它就不难，而不是这个标准答案，因为这些都不是标准答案，它只是为了这个而翻译的，哈。那不同的例句可能会稍微的不同，但是不会差异太多。那还有一个叫。路径哈 ，trail 叫 path， 那 path 是不一样 ，path 是只有一条，从这里到那里的那一条路。那 trail 不是，是说我们走到这里来，发现前面有一个小路，
啊，好像就是有点类似说人烟并不是很多，就旁边还有杂草，那叫一个可以隐约的看出来说有人走过的 trail。好，那 path 就不是了，它是铺好的，铺好的路。好，你沿着这个路，好，才会来到门口。哎、啊，到门口的路是都铺好的，铺是小石子的，那叫 path。好，那这里呢涉及到什么 ？PAT， 你不能知道的事情是 PAT、PAD， 它的意思叫做足，就是脚，这是小路是用脚走的，好，叫因为它马车通不过小径。好，所以 D 跟 T 在欧洲语呢 是相对的声音。我们英文念 D 的，它在欧洲就念 T， 他们就会写 T， 但是发音的是念的。所以你在德语呢，爸爸要这样写，那爸爸就，对不起，我写错了哈。爸爸叫发，因为他们德语的 P 要念 F， 跟德语很像，跟希腊语很像。然后呢，发，然后呢，的。Father， 德语的爸爸叫 Father， 这是我们的英文的 Father。好，按了不要了，我们加上一个 H， 就是为了要告诉他是外来语。好，再来 Rap， 所以这个叫做背单字，这叫背单字。我怎么去想这个字的形成？然后我念对，那你记住这个字的机会80%，你会觉得读书很轻松哈。Rap， 来包裹，请念。Parcel and mailed it at once。 为什么用 parcel？ 就是那个什么该死的美国人。这个英文呢有 LL EL LE 都是念 O 好，那这个字呢念 so， 你可以念 sell， 如果念 sell 那就是 英国人，就是欧洲人念嘛 sell，就是要很短，因为意思念很短 ，puzzle， 我是不是有念念 at 这边？可是美国人就该死的美国人，他是念 puzzle、哦、很难、哦、因为他知道你一定要 c 一定要有 e， 所以你不会写错，他不会写错 ，c 一定要有 e 才念死。好、哦，好，再 wrap up， 好、哦，再 be wrapped up in， 好、哦，就是被包在这里面专心的哈、哦。再十一个叫 dose 就是一次药剂的用量。哦、它的药剂的用量叫药剂量叫 dosage、哦、因为如果你吃的药它是 一次一瓶，它是要让你长期吃的，对不对？它就告诉你一次吃几颗，那个叫做 dosage， 我们叫做药物的用法，药剂的用法叫 dosage、哦哦、因为它是长期 AGE， 所以长期的服用方法，那 dose 就是一次的服用方法，有没有？好，所以这样就学会了。好，来，请念一下。Take one dose three times a day。我们称叫做一剂，一个剂量。好 ，take one dose three times a day。好，好，接下来我们换往那边麦克风啊，这边没电，置换一下电池。好，老师很认真哈，很认真的跟你解释。来，我们请继续哦。Extreme 这个字叫极度的，所以激烈分子或极端分子叫 extremist， 好，加去掉一加 ist 就是极端分子啊。我们常常讲外国极端恐怖分子。好 ，terrorist 啊，极端的形容词，这个字要先会哈。extreme 是极端的，请念第一个就好了。没有声音，因为好，那请让我们注意一下。好。Two animals can survive the extreme cold of the Antarctic。啊，帮我们把那个中间 T A R 念高音，再念一次南极，再 T A R 高音，会不会画 ？Tar， 漂亮，你把 N T 拿掉就变北极，
把 N N T 拿掉，啊你们把下子北极，不是北极哦，是北极哦。把 A N 拿掉，啊不，把 N T 拿掉。哎呀，不是，这是南极。我说把 N T 拿掉，那也写在上面呢。原来我讲的话太快哈，你们是不是都觉得有点不太适应哈？我以为你们已经都很聪明，都适应了。原来我讲的话太快了哈。妈的哦，冰端是男生的天路天性没错了哈，但是来先念一次，先念一次南极。老师哈、哦，就是让你练习，是因为可以帮助你写单字。你这样怎么写，考试就会怎么写。好 ，Arc 是北极 ，Arctic 是形容词，加上 I 七个就变成 Arc 北极 ，Arctic 形容词北极的，加上 A N T Antarctic， 这样你是不是口气 ？Arctic 南极 Antarctic 北南极，一个是北极啊 ，Arctic 是形容词 ，Arc 北极，那 Antarc 就是南极 ，Antarctic 南极的，这样是不是一口气背了四五个字？对哈、哦，那 Arc 本身的意思叫做弧，哎，为什么字写不出来？哎，弧要怎么写啊？弧是弧怎么写？弧度的弧。你只有到极地，你要看到那个海天成一个弧度，啊、哦，这、就是地弧，不要下啊、哦，一个弓，我突然想到，然后再一个这样，好，哦、是不是叫弧啊、哦、？Arctic， 那 Arctic， 好，接下来 ，X 极度运动叫 Extreme Sports， 很多年轻人会参加做运动啊、哦，但是这个网络上到处都是，其实很危险哈。哦好，比如说在屋顶上翻转，吼、哦，天哪，不是我用半身残废，你不知道是很多人残废在医院里面。好，在，就是年轻人嘛，年轻就是本钱，哈、哦，你就算打成残废了，还可以就是再复原。我们这里常常这里，你看我们这个社区啊，很多都是那种残废的人来住的，哈、哦，他来的时候是这样子，就是充满了钢刀，不是就被不是钢刀，然后。现在经过半年的复原之后，现在是有一个他前面就拿着一个轮椅，他一辈子就只能这样子。很多，哦、我们这里好几个，啊、哦，就是来这里养病的这样子，啊、哦，还有那个还有人是这样，还有这样子，我们这里好几个。好，现在 democratic 这叫做民主的，请念。好，这里呢，你可能不太清楚是 A R 是不是母音开语开头，所以这里要念什么 ？D R O C 啊 ，D R O C， 我国小有没有教到你？你有没有教到我国小教？没有，一年级哈，一年级，二年级国二了。小六。你小六的时候来哈，好，所以那时候可能没有教到。R 是母音开头，所以听着哈 ，R O C 哈，就是好 ，democracy 再练一次，民主 ，democratic 是 C R A T E，democrat 是民主党的 ，A T E， 然后 A T I C 变成民主党的，啊，然后 democracy A C R A C Y cracy， 这字叫做结构框框，原因就是什么？你们没有去，你们老师都不跟你们讲，就是 C R A T E。Crate 叫做架子，框木架子框，一个箱子叫 crate。大家讲，老师没有给你讲，这就是英文单词啊。所以在 demo 呢，是他你们老师也没跟你讲是应该会的啊、哦。有一天希望你们老师会哈、哦。这个字呢，英文叫它的本身意思叫 people， 它的拉丁文啊、哦，它的那个叫 demo， 好、哦、，demo 是人类的由人民所组成的结构。Crate 是结构 ，currency 是抽象名词，制度，这样就背起来了。因为好多的字都有 crate 跟 currency。好，好，已经念完了哈。好，在15第14个
bundle. He threw a bundle of old letters into the fire. Bundle, through, 哈 ，through 不要念 throw 哈 ，throw 是 T R O W。好，我们换给前面 electricity 电力，哈，来 electricity。很好 ，repairs 好 ，repair 这个叫修理，你怎么背修理的 ？R E P A I 啊，你怎么背的？老师让就是每个字我几乎都是会跟你讲，只要长一点点，我没有办法背的，我没有办法有这种东西是太短，它的我真的是也是背的，因为它就是拉丁文或是字的本身哈。repair electronic 再念一次，电子的。We are not allowed to use electronic calculators in the test. 好。我们的念 cal 哈、哦，但因为 l 念 o 嘛 ，cal cal q cal l u a r calculators calculators， 可以了解吗 ？a 好，你要念 cal ca， 你要念 calculator， 好 calculators， 那 a 念 m 嘛，对不对？就比较合理。好 ，electron electron elect elect按，哎哎按 ，electron 叫电子哈，因为你就是大就高二的部分，所以我们就，如果你要分享好几次，第十六 major major 这个字就是主要大最重要的来。Air pollution is a major problem in modern society. Society 因为 I E A T。Society， 好不好？我们都练习一下啊，请不要觉得我啰嗦哈。这个字我们最好念 modern， 因为 e r n 前面就要接短音比较好，因为你所有碰到 e r n 字尾都是形容词字尾，都要念短音啊。我先讲，南方 southern， 北方 northern， 东方叫 eastern， 都是短音哈。好，都会念短音哈。在 main。Air problem， 好 ，air pol 这个字它有两个 l， 所以念念 pollution， 不要念 po， 好，当然如果是英国人念 po 呢，我绝对不会怪你哈。那这个字呢，major 的另外一个就是叫 minor， 好，已经出来了哈 ，minor 是次要的，主要的跟次要的，少数人的，来，请念。It's just a minor problem, that's a big deal。非常好，主要次要，那这个字呢 ，m a j 就是大。所以你读到了只要 M A J M M A G Mag Mag 这个都是一样，都是大。好，那么 M I N M I N I M I N O 啊 ，Mini M I N A M I N E 就是小。好，所以我们有 Max 大 ，Mini 叫小。好 ，Mini Minor 那因为它是直接加 O R， 所以 Minor。那 O R 呢是拉丁文里面的比较级。所以它是比较的、哦、比较的、哦、OR 是拉丁文的比较，我们英文把它改成 ER， 所以就懂了吗、哦、你这样听我几遍、哦、那就那两篇文慢慢的魔法入脑。好，接下来十八 Motel A motel offers space for people to park their cars near the road。 好，这个字呢我们要从 Hotel、哦、Hotel 是我们上次有教的，是 home tell， tell 是远，遥远的家，饭店。好，那这个 motor 呢是 motor 的家， motor 是汽车的意思。好，以后看到 motor 加上 tell， 遥远的汽车，啊，就汽车旅馆，汽车住的。啊 ，motor motel， 啊 ，motel motel。好，再来是十九 ，suicide 的自杀。suicide。Leads to the rising suicide rate. Suicide.、Oh, suicide. 啊，他这里还多一个 suicide 哈、啊，就 su 就会让你记得是 I suicide 哈、啊。好 ，suicide 跟 suicide 我们应该都有 suicide。然后他要考试是自杀，要 commit 这个字哈、啊。那有机会我们再练哈、啊。那他杀叫做 homicide， 很简单哈、啊，因为 side 是杀切的意思。然后呢，你在人家，你到人家家里切人家、杀人家，那就是叫做谋杀嘛、他杀嘛，对不对？就是我们讲叫做
杀就是犯罪的那种 homicide 这个字呢，就是指我忘记了，反正就是你是伤人的哈、哦。那 suicide 是自己杀，那 suicide 是自己 ，suicide 是自己。所以以后看到 suicide 就是跟自己有关。好，再我看到那个，好，我们就先念到这里哈、哦，就是下次没有，那我们再读一下我们的那个，好不好？我们读一下，我们就要下课了。读一下我们的篇章，哎呦，我错。我们的阅读呢？老师今天就是让你练文法哈、哦，告诉我将要教的是什么。那文法是老师擅长的哈、哦，就是只是说我们要怎么来利用哈、哦。哎，我们的这一期在哪里？这一期的书，好久没有念这一期的书了，啊，这一次高中就会，好吧，我们剩下两位啊，各读一篇，行吗？好，啊，你读的时候他画线，然后他读的时候你画线。Thank you。好，那老师现在正在努力的去调试哈，因为27是读了没有？好 ，Ask why， 我们上次请同学读了哈，然后我们28，老师之所以没有那个，是因为如果要讲的话，他花的时间比较多。但是同学，我们希望你先会读哈。T， 这个字是历届上哈常常在考，你们一定会考，在段考里面考过一次的，关于茶啊 ，T， 好吧，我们请那个 July， 我刚开始叫他的时候都叫他 July， 你们看一下，好。She was the first breed. Bear. This is called bear. Breed beverage. 啊，对了 ，beverage. Chinese tea was introduced to Japan in 800 AD. AD 就是 after Domino， 就是公元后，因为 Domino 是指那个什么掌权，就是。上帝掌权就是公元，哦、就是西元的、哦、我们讲西元就是我们中方人，他们讲公元、哦、就公元800年。好、哦。He was then introduced to Europe in the early 1600s. 正确。When trade began between Europe and the Far East, at that time, 正确。China was the main supplier. 高音在这里。Supplier. 这个是去 y 加 i e r。哎，为什么那个东西不能写 ？Supplier. Apply， 高音。Supplier. 嗯，对。Supplier of tea to the world. Then in 1834, tea cultivation began in India and spread to Sri Lanka, Thailand, 泰国 Burma, 缅甸 and other areas of Southeast Asia. 很好。Today, many corners of the world also produce tea. 好。There are three kinds of tea, black, green, and oolong. 对。Most international tea trading is in black tea. Black tea preparation consists mainly of picking young leaves and leaf buds of a clear sunny day and letting the leaves dry for about an hour in the sun. Then they are lightly rolled and left in a fermentation. 漂亮，会念对。Fermentation room to develop scent. 一，我们不念一好不好 ？Scent. Scent and a red color. Next, they are heated several more times.
Finally, the leaves are dried in a basket of over a charcoal fire. Green tea leaves are heated in steam, rolled and dried. Oolong tea is prepared similarly to black tea, but without the fermentation now. Now. Different varieties of tea has their distinct 正确 characteristics. 正确 For example, the Chinese. 啊，等一下。the Chinese variety is a strong plant that can survive cold winters. Assamese variety. Taiwanese. Assamese. Assamese variety has large leaves with a strong earthy flavor. Tea is enjoyed worldwide as a refreshing and stimulating drinking. Because so many people continue to drink the many varieties of tea, it will probably continue as the world's most popular drink. 好，厉害哈！那个饮料啊，是你口干 dry 要喝进去的动作叫 drink， 不难背，口干喝进去的叫 drink。因为它是名词跟动词，所以用 K， 好，然后 the Assamese 红茶 Assamese， 那因为那个是属于拉丁文的发音方法，都往后仰哈。International 叫国际的 ，supplier 是供应商。我们先跟我们讲 beverage 饮料 ，cultivation 叫种植培养哈，cultivation 啊，父母亲对你的培养叫 cultivation， 然后呢？摘子在 international 国际的 consist 要接 of 啊，这我们再接一下，这位哥哥再加 of， 你是在里面是老大还是老什么？是小的？那个笔错在那边，笔错在那边，好吗？啊 ，consist 要加 of，consist 都没有加 of， 那有别的表达方法的哈 ，consist of 在 fermentation 叫发酵。Scent 是一种味道、气味，叫 scent。哦，茶经过烘焙之后，它里面的多酚就会被跑出来，就有茶香。Scent 是气味，所以你们那个什么，你们去庙里面都闻到什么 incense， 庙里面的香，那个什么 hue 叫 scent， 好 incense。好，再来是 charcoal 的 char 是黑色的意思，那 coal 是煤炭，所以黑煤炭。各位同学，世界上煤啊，有淡的棕煤。有红，这 brown 有更深的，最高等级是黑煤炭 charcoal， 啊，那 charcoal 是煤炭，黑色煤炭，啊，那 fermentation 有了哈，阿萨姆红茶 Assamese 啊，在 stimulating 就是刺激的，啊，刺激的，很刺激性的，就喝了你会睡不着，哈，啊，好，我们再换另外一个哈，啊，我们先读这两啊，二十九，来，交换一下，换你画，哈，啊， cast。Is a social system in which a person's job is passed down from his ancestors for. 你碰到那个，这个就会，啊，你知道哈，就会有动，就会有命令要跑到。Generations in Hindus. 嘿，hey, ，对 ，Hinduism， 印度教 ，ISM 是那种主义想法 ，Hinduism。Hindu 就是印度，啊 ，ISM 是想法，印度教想法。The most popular religion in India. 宗教。The complex caste system includes more than 3,000. 高，很高。这个字就是种姓 caste， 都要念长音 caste， 种姓。印度呢最麻烦的事情是它的种姓制度，它把人分成九等，最上面的跟最下面，下面就是跟动物是一样的啊。
3,000 cases which generally fall into four main Brahmins. 对。Brahmins. Brahmin. Chopping the cat. 斯婆罗。Mainly took on professions from religion related work to. 斯婆罗通常是跟那个教宗教，就是属于祭祀的那一类。As the second highest caste. Kshatriyas. Kshatriyas were responsible for the protection of the society by fighting in wartime. 军人。And governing in peacetime. 好，管理。In the caste, Vaishyas. Vaishyas. 对。Farmers and businessmen. 是农夫跟商人。是大多数的。Majority, the bottom. Majority, the bottom caste refers to Shudras, whose members were mainly servants and labor workers. Outside all of their list were Dalits, or the untouchables who did all the things related to death and unpleasant jobs such as washing the toilet. For a traditional Hindu of the upper caste, untouchables pollute everything they touch. In the past, people of lower caste used to suffer for poverty, injustice and discrimination. Discrimination. 高音在 nation, discrimination. Nowadays, ever since India declared independence from the UK. The 还是 the UK. The UK. It aims to become a democratic country. Therefore, people within the caste system have been given more opportunities to change their lives. For example, people from different castes can chat with each other and live in the same building. Moreover, the economic growth of the middle and lower caste has changed India's politics. For the first time, India has a Prime Minister, H.D. Dev Gowda. Dev Gowda. Drum, yeah. For a lower caste. However, there are growing tensions between and among castes. It is said that the poverty gap between the rich and the poor has been widened because the rise of low caste doesn't necessarily indicate greater improvement in helping those truly in need. On the other hand, people of the higher caste find it unfair for government to arrange a large number of positions in applying to college and for jobs for those of lower caste. Lower. Then low. 好，各位同学，这个东西啊，就是我们要读的目的哦。我们读英文就是你要第一个，如果你愿意敢读下去，那你就会有这个勇气去接触阅读哈。那我们有一些字啊，跟你看坏了，我们叫 complex， 就是复杂 ，complex 复杂的复杂 ，ancestor 叫祖先，哈，再来
case 我们叫做 case 这个字叫做我们的种姓种物种跟种人种跟姓的姓性别的姓姓 A 是姓名的姓种姓制度，印度就是有这个种姓制度，所以变成非常复杂，啊，那他们的宗教就是因为这种姓制度来的哈，所以他有分了 governing 是管理，就是管理的，我们的政府就是 government， 然后在 majority 大多数刚刚有读过了，那 servant 就是仆人，这从 serve 服务来的，所以他只是加 and， 我是告诉你 and 可以当人的字尾，啊。AND ENT 可以当人的字尾，我以后告诉你他怎么判断，因为你有时候会很困难，要背 ANT 呢还是 ENT， 因为有 ANT 有 ENT， 老师都知道你的痛苦，啊，就是请各位同学要慢慢的听。那 untouchable 就是 touch 是摸 ，touchable 是可以摸的 ，untouchable 不可以摸的。所以他说最后一个种族呢，就是 Dalits 哈 ，Dalit 哈，大理字哈 ，Dalits， 那就是怎么或者什么就不可以摸他的，因为他很肮脏，哦，他们做所有，他们做所有跟你死的，所以他们是负责宰杀猪、啊、哦、鸡的，宰杀的就屠夫屠的嘛，他们负责宰杀，他们负责埋葬，然后呢，再就是 unpleasant job 就是包括进扫厕所，啊、哦，就他们就做这种事情，因为他们是就不值得一提的那种的层级哈，哦，就是你如果出生在那里，那你就是永远不得翻身，哦，就是种姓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就是永远不得翻身哈，哦，有一个小女生在一个公车上被强奸强暴之后，然后被推下车，然后被刺好几刀，被刺到死，好，哦，那政府不能够去处罚，因为他就是那个制度的人，你不能上那种公车，啊，哦，就是在印度啊，就是发生这种新闻，然后就是当中有女生，然后就被强奸，然后被刺死。原因就是你的种姓不可以在这里，好，好再，然后你死人家也不会管你，好，也不可以收尸，好再 servant untouchable 不可以碰触的，再 pollute 是污染啊 untouchable 它会污染他们所摸的每一件事情，这种哈污染 pollute， 好 injustice 是不公不义。Justice， 我们上次教过哈，公义、公平、正义，这都 justice。Injustice 是相反，所以老师跟你讲，它 I N 哈，哦，再来是 discrimination， 这个字以后要好好教，这叫做歧视，性别歧视的歧视，啊，哦，可是它不是骑车的歧视哈，哦，是那个性别歧视的歧视哈，哦。好，那这个字要教你背哈，必须要有一点点时间，所以哈，哦，没办法，现在啊，就是，但是也不能死背了，死背也没有用。它动词 discriminate。好，好，再 declare 宣布独立哈，哦，在英国在印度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宣布独立哈，哦。M to 目的，好，哦，要 M 要加 to 哦哈，哦，M 要加 to 才能叫做目标，它目标是要成为一个 M to become a democratic， 要成为一个民主的国家，所以他们就有选举制度，好，哦，但是那些人并没有给予选举制度哈。哦好，在 tension 就是紧绷紧张关系，叫 tensions， 啊，紧绷紧张的关系。Poverty 就是刚刚写的 poor， 有没有？这个同学画这个字，刚不是在学 poor， poverty，啊，你的问题是什么？啊，是谁画的？你画的。抱歉，我不接力了，说明。我可以道歉啊。Indicate 指示指出 ，improve 这个字啊，我们得要花加一点时间。Improvement 叫做改善改进。老师先给你答案，然后老师会在下一次读的时候会再进一步给你解释怎么背，好不好？你听过一次，你也许没有办法马上背，但是你如果复习，再想到我这样讲那个字，你三年忘不了。你要学会到这个，相信这个事情，啊。Arrange 它从 range 来的哈，这个字有很多的字可以解题哦，安排 arrange 啊，哦，安排很多的位置哈，哦，安排不公平，政府安排给一些哈，哦，位置给一些嘛 ，applying to 就是说你如果是种姓告上层的，你念大学你不读书都可以念，哦 ，applying to 叫申请大学哈，哦，不是申请款款哈，哦，好，所以。不公平，很多不公平的人就，所以你如果生长在印度你就不希望下一辈子出生在印度，印度就有种姓制。好，我们今天呢读了两篇，然后读了这个第二十、第十三、二八、二九。
希望东方兄学呢，要原谅老师呢，就是今天花了一点时间，我们今天有练习哈，语法、文法，那我们就是要开始带那个把那本文法书带进来哈。哎呦，好。我们练习文法文智慧呢，到了第13，我们大概讲了大概25个字，然后老师没有办法完全讲哈，2829。那下次我们呢再读一次复段哈，13啊，那请各位同学再练习一下哈。好。谢谢各位同学。你们的专心跟努力，我相信你们一定会很棒的。Thank you. Thank you. 你今天自己带的枪哦，他去给他替代的，没关系，就是这样对的，这样你就不用接触。谢谢。把那个把电影关掉，真的，那个把电影关掉，他就疯了。Thank you.好，谢谢。越来越练得越好，然后我们下次再从这里开始。就是每个人这样子，有人哈，就是都有机会练习。有的时候底下没有机会，这个机会会练。拜拜。好，再见。好，辛苦了，辛苦了，拜拜。好，再见。拜拜，拜拜。好，拜拜。越来越。又，我就觉得你也有很多问题啊，也问得很好，今天就没有什么问题。啊，对啊。考试不是考完吗？对啊。好，再见。好，行。考试还好吗？这还一段吗？可以吧。你还这么容易失忆，对吧？拜拜。拜拜。给学费的啊，对，好，你像我要给你，如果是现金对不对？啊，对，叫薯田给，帮我们把门关起来一下，因为怕有蚊子啊。虽然冬秋天到了，对，我用我们看看是飞进来。对对对，因为怕，就我要贴你给你看。好，我跟你说哈，就是这个过程，就是老师签收，是因为你刚讲的这个东西，我们可以留很久哈。然后呢，里面的那个，里面比方就家长把那个，我会用那个书本啊去银行汇之后啊，他就会有一个汇缴款的编号哈，编号就会写那个 H A N K L， 然后呢1011，然后我今天签，就是每一个账号都就是每一个汇每一款项都有特定的编号，所以这就不会跑掉。然后你今天是10月10。就我签会签这里，然后这个是银行单，这个我们主席单就不一样单，这样子就会有问题。好像就算签过，那样就被办了，就是哎、欸，这个不会改，我们就是一次可以用到6期。好，就这样，拜拜。啊，你的笔，你的鞋，没关系，我也想要。好，谢谢，好，进来，谢谢你的。拜拜。